之过也，各于其党，观过，失之人矣。子曰：朝闻道，夕死可矣。子曰：士志于道，而使恶衣恶食者，未足与义也。子曰：君子之于天下也，无敌也，无诺也，义之与弊。子曰：君子怀德，小人怀土；君子怀行，小人怀惠。子曰：放于利而行，多怨。子曰：能以礼让为国乎？何有！不能以礼让为国，如礼何？子曰：不患无位，患所以立；不患莫己知，求为可知也。子曰：森乎！吾道一以贯之。曾子曰：为。子出，门人问曰：何谓也？曾子曰：夫子之道，忠恕而已矣。子曰：君子喻于义，小人喻于利。子曰：见贤思齐焉，见不贤而内自省也。子曰：弑父母积谏，谏志不从，又敬不为，劳而不怨。子曰：父母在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子曰：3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子曰：父母之年，不可不知也。一则以喜，一则以惧。子曰：古者言之不出，耻公之不待也。子曰：以曰失之者，贤矣。子曰：君子欲乐于言，而敏于行。子曰：德不孤，必有邻。子游曰：事君硕，斯入矣；朋友硕，斯疏矣。公送弥勒救苦真经。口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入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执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
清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可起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严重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十念一遍神通当，十念2遍得超生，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3空4空5空6空7空8空9空10空熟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长明，弟子沈龙舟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回向于向于祖祖先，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回向向于于父母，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回向于向于子女，子女，恳叩请辞。恳叩恳请叩请辞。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南海普普佛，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济公活佛，活佛，月会菩萨，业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做主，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祈求求战战争争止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世界界和和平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祈求风求风调调雨雨顺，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安，世所至岛，世所自导，正慈昭阁采纳，圣圣慈慈昭昭阁阁采采纳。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弥勒勒尊尊佛，佛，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浅浅，各位浅浅晚安。好，感谢志雅为我们导读，感谢。
各位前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领任祝大晚安。家母亲节快乐，拜拜。领任晚安，感恩前贤慈悲，组长再见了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